你确定楚楚一定会经过教坊司？肯定会。三郡主来了啊！三郡主来了！什么郡主？是公主。呀，你长这么高，我看你脖子不疼啊？你这么瘦，你能不能多吃点，跟个竹竿似的？三公主啊！咦，也就是你们老板林七那个死丫头才能看得上你们这种。林七，林七，这手机，我倒要看看他葫芦里卖的什么药。走。陈芊芊，你别太过分了。我林家身为花园城首富，世代侍奉城主，供奉军饷，就连二郡主都要给我几分薄面。你别仗着你是城主的女儿，就在我这儿撒野。怎么，你的人才艺不行还不让人说？哼，我的人才艺不行？难不成你近日遇到了出类拔萃的，要与我攀比啊？那是自然。谁不知道我近日新抢了玄虎少君啊？什么意思啊？要不然我们比试比试，我们比花园城才艺最佳的男人是谁？哼，比就比。你出谁？出韩硕。去，把孙木找来。是。天啊！三公主居然把韩少君当赌注给押上了。万人空巷看苏郎，这玄虎少君怕是要输了。在我们花园城一向是女人当家做主，你若是敢违抗我，我就将你休弃，赶回玄虎城，让你不得踏入花园城半步。少君，你可得想好了。少君，龙骨，休不忍走乱大谋。陈芊芊，你这是在逼我！堂堂玄武城少城主，连个越人都比不过你。我们少君威猛阳刚，举世无双。那最好。请苏木。太监妹又朝三公主去了，也就三公主能叫我吧。三公主多日不见，怎么刚成亲就来小人这儿了？莫不是玄虎男子不懂乐理？哼！三公主，您要是有时间，就常来教坊司听曲儿，可好啊？哼，真好看。这怎么还没来？我不知道。真好听，咱们花
花园城的男人都会弹琴唱曲儿。就是，玄虎城的男人会什么？什么都不会。哼。哎，打！真好看啊！可惜呀，居然患有心疾，时不时的分泌。我看这三公主就是在刁难人家。